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来玩这个麦块，我这算是教学，好吧？就观众没有开麦块了哈，先跟你讲，什么错误的东西呢？你们给我提讲。这个是电动机，也算是冰箱，也算是抽奖机。里面呢就可以放一些巧克力，可以说70吧，但建议不要啦。你放下去，那不有可能会跟你绝交，也有可能怎么样，这就不知道了。然后这样怎么做？倒数过来第3个这样放2个木头，然后这边呢你就这样直接把这个放下去，然后呢放2个，你要做冰箱就放1个啦，没有可能那么高的啦，就是你的家冰箱最爽的嘛，double双人。主要是单门，然后呢，这个双门的冰箱呢，也是抽奖机呢，就单门呢就很简单了，轻轻踩踩就这样，后面这些就不用管，只要放2个，跟着就3×2，2×3吧，2×3应该啦，那就放2个。铁木门随便你按一下，这边就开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双门呢就比较难，没那么简单，好不好？在这边木头你可以分叉，别分叉，不用放石头，这边放木头。在木头这边呢，就放一个红石，就连接下来。不要怎么做，对不对？我是对我来说是要怎么做好不好？对吗？我不知道，就连过来嘛，你就连下来之后呢，你就把这边电路连上去，连到下面的 FU_K， 就连到下面的就可以了。我真的很不爽。再重新玩过，其实就可以了的。忘记是放发射器还是投掷器了嘞？应该是放发射器，对，这边放发射器。那这个不能啊！我去你妹的！我老伟，他在搞么蠢？会死人的，你知道吗？傻逼，我老伟。会死人啊！你气死人，懂吗？我老，给送，拎你个废柴！好，接下来第2格这边有没有？就红萝卜这边啊，然后呢，这边中继器是可以充的，好不好？是跟你们说，看可以通过1格来充，但它只能通过1格哦。OK， 还有吗？我的开了一个电路，就开那个电路。其实就开电路会比较难打，当然它其实是可以充的，因为我是为了比较这边连接过来，我怕连接过来，然后我怕嘛2个连接，然后这个又不能，所以在这边放连接器，然后这边放1个随便你1个方块啦，你那边最多的方块就放那个，就充能，然后下面也可以发射，上面可以发射，
充能，因为它充到这个，这个方块就能，懂吗？这是一点科学。这个方块就有能了之后呢，它就把能传到下面这个投掷器这边，这样它就可以发射了咯。然后上面就可以传能上来哦，它传上来啊，这边这个发射器就有能咯，然后就可以发射。然后至于这个嘛，多余的也可以省去 ，OK， 多余的 OK， 行，没差了 ，OK， 少这个少那个没差，哇 ，OK， 那教学就大概这样吧，这么简单呢？很简单啊，我就是里面有放一些图，那随机出，同时啊。图的音给我挖下来了，图的是放在这边，这边，那个你有没有？我给吃了，随便你都可以的啦，放红石啊，这个啊，红石萝卜啊，都可以。你开心就可以了，这下就把这里放进去哦。刚刚有一点遮到麦克风哦，对不起。我就放点溶质动力器进去哦。啊，有没有？有些是吃土吧，有些是吃屎吧。对，我就把这个挖掉。我去你妹的！我挖掉就很卡。是失败是，因为这边都是基本上我都是放那个红石，然后这边是混合。好了，这集实况到此结束了。说啊，那么快哦！我哪知我解释的那么快？如果不知道还是要我什么回复的话呢，你可以留言在下方，有可能我还会重拍。如果你这次解释的比较不好的话，我会重拍。OK， 还是知道麦克风之类的，我就会重拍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如果有什么问题的想问的什么的